欢迎来到我们日常维修案例第23集。案例说明：客户告知电脑最近使用中常常直接跳蓝屏，代码 0xC0000001，有时开机也会告知找不到系统硬碟。故障电脑规格 CPU i3-3210 主机板 ASUS P8Q77115 角位硬碟 Intel 120G SSD WD 1TB 记忆体美光 4G DDR3×2 Power 正滑400瓦。我们使用 WinP 查看系统碟，发现开机 boot 被建在 D 碟了。所以当 1TB 损坏遗失会跳出蓝屏 0xC0000001， 有时开机或系统使用中会跳出这个蓝屏。蓝屏后重开机会出现电脑找不到系统，进不到系统里。解决方法：重建 VCD 启动设置数据。使用 Win10 安装光碟，利用修复工具修复。来，这边有修复电脑，按下去，然后选疑难排解，然后选命令提示位元。好，这边就要输入指令了，输入指令 VOOTREC 空格反斜线 REVUILDVCD。输入完之后按 Enter， 然后等一下，让它扫描一下。扫描以后按 Y， 按 Enter。这边要再输入两行命令 VOOTREC 空格反斜线 FIXMVR， 按 Enter。另外一行 VOOTREC 空格反斜线 FIXVOOT， 按 Enter。输入完之后，把电脑重新开机，如果成功的话，它就会直接进系统了。看我们修复的 VCD 有没有成功呢？如果有的话，就会开始转圈圈了。有出现的 Windows 转圈圈，代表成功了。如果电脑出现此代码或找不到系统碟，可以试试此方法。如果觉得影片对你有帮助，帮忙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大家。